这一切的好成绩、好消息，很大一部分要归功于证交所的努力。刚才我到楼上的办公室，谢谢员工的辛劳，在这里我要再一次公开肯定我们证交所所有的工作伙伴。也非常刚好，今年正好是台湾证券交易所成立满60年。过去60年来，证交所见证了台湾经济的成就，也是台湾企业重要的支持力量。接下来，我们更要超前部署，在后疫情的时代，确保台湾持续把握全球供应链的关键位置，成为高阶制造、高科技研发、半导体先进制程、绿能发展的四大中心。在这样目标下，金管会也推出了3年期的资本市场蓝图，要持续来营造公平效率、创新开放，而且国际化的资本市场。尤其在绿色金融2.0的部分，我们鼓励投资人更重视企业在 ESG，也就是环境、社会、公司治理方面的绩效。透过每一次的投资跟金融决定，我们能共同打造出一个更公平、更永续的台湾。同样的，我也要勉励我们的金管会和各个证券周边单好，位，这个最近现场是听到呢，总统蔡英文第一次呢视察了证交所，所幸呢去年啊台股几乎没有受到疫情影响，依旧在今年创下了新纪录16000点的高点。